亚利米书第二十章一节，这是因未惊巴西火呢，做亚华殿的总管，听起亚利米预言这的事，伊就拍先知亚利米，用亚华殿内便雅悯关门内的茶几，甲伊隔伫遐。三节，隔日巴西火呢，将亚利米开茶几偷棒，亚利米对伊讲。耶和华不是叫你的名做巴西火尼，就是叫你马格尼米撒比。因为耶和华安尼讲，我要让你家己知惊吓，你也要让众朋友惊吓。因要倒伫受敌的刀下，你也要亲眼看去。我要将犹太人拢交伫巴比伦王的手中。伊要将因掠到巴比伦，也要用刀杀因。五节，搁我要将这个城中一切货财、甲劳苦所得来、甲一切宝贝，以及犹太君王所有的宝物，拢交伫因的仇敌的手中。仇敌要抢因、掠因，带到巴比伦。你这个巴西火呢，甲一切住伫你厝内的人，拢要互人掠去。你甲你的众朋友，就是你对因传假预言的，拢要到巴比伦，要死伫遐，埋葬伫遐。七节，耶和华，你要劝导我，我也听你的劝导。你比我较有力，佮赢我。我同意真做笑话，人人拢喜人我。我逐摆讲的时，就发出哀伤的声。我求讲有强迫甲毁灭，因为耶和华的话同意真做我的灵欲支持。九节，我若讲我无要阁提起耶和华，也无要阁奉伊的名来讲，我就伫心内。有亲像倒的火，关目伫我的骨内，我就忍袂掉，袂当家己禁止。十节，我听起真侪人的诽谤，四位拢是惊吓，就是我知己的朋友也拢伫当当我，愿我跋倒的，讲得过伊，阮也要过伊，或者伊受引诱。咱就会赢伊，在伊的身上报仇。十一节，总是耶和华教我伫地，亲像真通囝勇士，所以困逼我的，拢要跋倒，袂话赢。因要大大见效，就是受影无未记得会漏开，因为因惊代志无智慧。十二节。试验异人，察看人的心白、心肠的万军的耶和华，求你，让我看起你在因的身上报仇，因为我将我的案件对你辨明了。恁就按耶和华唱歌，俄罗耶和华，因为伊救善良人的性命，脱离歹人的手。十四节。愿我出世的迄日受咒诅，愿我的老母生我的迄日无得到福气，甲我的老爸报信的，你得到囝，予我的老爸真欢喜的，愿迄人受咒诅，愿迄人亲像耶和华所倚倒遐的城，也无后悔，愿伊早起时听起哀惨的声。日中昼听起化险的声，因为伊伫我未出胎的时无胎我，予我的老母正做我的梦，胎就是上大的。我为什么出胎来拄着劳碌受苦，予我的年纪因为见笑来消灭了。